锵三人行，咱们这个北大中文系的主任 啊，不是前主任，你不要老说主任，弄得我将来跟人家老不断的要道歉。咱们中国人一日主任，终身主任。咱们这个平原君吧，还是叫平原君啊？这个平原君呢，对这个文人的书信呢，情有独钟。而且呢，咱们已经谈了一集，但是呢，余兴不减。因为主要现在这东西太值钱了，是吧？我可以给你念一组啊，就说这还是就是最近发生的这个事情，就是说进入新千年之后啊，这个各大拍卖场每年都有几万甚至几十万元的书稿信札成交。最引人注目的当属有两个事件。2002年，乾敬堂藏明代名人尺牍，就都是明朝的有名的那个人，好像有几百个之多啊。最终以多少成交呢？990万成交，打破当时古籍善本拍卖记录。2009年，还是在中国嘉德春拍当中，陈独秀、梁启超、徐志摩等这些给胡适的一批书信，一举创下744.8万元的成交高价。现在听说有些外国人的这个信呢，都拿到中国来卖。最近觉得中国市场好。最近更大的一笔是老舍收藏的一些画，对不对？齐白石，老舍当初他也是买来的一些画，拍的非常高的价钱，上亿啊！不是画拍的高，在情理之中。现在的他的说的那个问题是书札。因为画以前本来就是艺术品的，它等于是以前的艺术品的拍卖啊收藏，这个我们都知道怎么办。对，现在的问题是说书札本来无意成为艺术品的，今天被作为收藏品出来以后，你说的已经不算是特别的高的，现在越来越往这方面发展。昨天我看的报纸是说拿破仑的信也拿到中国来拍卖等等，所以中国人对于这些收藏的关注有几种可能性。我说的博物馆啊等等啊，还有个人的那种爱好，把玩的爱好，或者是说自己的研究有兴趣又兼把玩的。上海的孙迅老师告诉我说，他专门收藏清代的诗人作家的书札，然后一个一个，孔尚任我找孔尚任，袁枚我找袁枚，就这个样子，因为自己的研究有兴趣。然后以前书札的价格不贵，所以我们能收藏得起，现在越来越贵越来越贵就不见得了。那你说现在中国这个市场，中国人呢是太有钱了。我接触的这些拍卖场上的这个人呢，有这么几类人。一类呢是真心喜欢的，是吧？那么他去收藏。一类呢是传统的，人家本身就是藏家，一路以来的。但是现在这些年呢，尤其多了一些什么呢？我觉得就是有钱没处花。我强烈的能够感觉到，就是他这个钱呢，我得花出去。可是呢，当然他的钱也是精打细算挣来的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他没有眼光，甚至他没有爱好，他只是说这个东西是不是好东西。所以啊，拍卖场也出了最多的骗子，因为这些人都需要国师，就是需要这些个这帮闲的。我听到一个解释说，为什么李可染他们的画可以比明代甚至宋代的画还要值钱，就是因为现在你要去统计，他们统计一下那些非常贵的这个买收藏的那个钱的来源啊，是一些公司，而这些公司不是私人的，它其实是一些大的国家机构下面办的文化公司。像你是一个大的电视台或者一个出版集团什么什么，那你的老总你是国家工作人员，你不能多钱，但是他可以把这个钱挪过来让你去，就是做这个生意，做这个买卖，亏了问题不大，赚的就都是他的。所以对他们来说，你搞那种什么明代清代的原这个太麻烦，太容易造假，搞不清楚。那李可染啊，什么这个齐白石啊，张大千啊，这个名字咱们谁都知道。所以他们说他们的市场价值非常高，而且容易变伪，就容易看得出真假。这些话流传有序。对，他说的流传有序，不会造假。但是拍卖的，像他说的那个问题，水很深，我们不谈这个问题。因为涉及到一大堆经济的那个运作，还有
不说了，是这方面确实是应该专门，对对对对，不是普通人能够弄明白的。嗯，我们只是说，我希望，限制在我们说，比如说书展啊、手稿这个范围内的话，它可以帮助我们，学术界来做研究。我说的一个其实我的触摸历史进入是利用了好多这一类的东西。现在是藏家也行，博物馆也行，只要能够出来让我们使用，对于整个的对，比如说对20世纪中国的学术思想文化的论述会有好的帮助。你比如说呢，你在县里发现了什么秘密？我看了好多，比如说，我用过一个藏家收藏的早年的，梁启超在东南大学演讲的讲稿，然后他后来写了一个东西出来了，可是他的手稿留下来跟那个不一样，是另外一个东西，所以我会用这个东西来做研究。我包括那个像北大图书馆收藏的，鲁迅、周作人给胡适的《长事集》写的信，那个东西对我们卢梭那一代人的交往，还有那一代人对诗歌的看法，还有新文化运动的不同层面，这些都很有意义。等于是我们，其实我的研究中，我们学术界好多人的研究中都有用到了，从今天的图书馆也行，私人藏家也行，或者市场里面出来的一些资料，尤其是将来讨论，比如说五六十年代的中国的，教育思想文化，我们今天出来的很多，从出版社出来的，从私人藏家出来的，早年认为没什么用的那些，检讨书，太有用，那个书札，私人书札，还有手稿。这些东西以前我们认为它不是艺术品，可是现在会有意义。最近这个杨奎松的书啊，就用了潘光旦的很多检讨书，太精彩了。所以所有这些写的当年写的检查，对对，而且他几次检查，每一次不同的层次，每一次根据这个时事，毛他们怎么批字，怎么来让他怎么过关，一个一个张东升啊什么什么，就是这个是一个珍贵的史料。我其实哈，我自己我那个时候路子跟平原有点不一样，我其实不大注意资料，但是我最近发现有时候你真是想象不到。最简单的举个例子，小团圆差点被烧掉的，大家知道，因为宋玉朗现在决定给他出版，宋玉朗在就是宋琦的儿子啊，他现在垄断着一大批的这个给宋家的信啊，他其中啊，他说小团圆稿子过来以后啊，他说他修改过两页，就是说整个几百页的稿子哈，张爱玲就只修改了两页传过来。那这两页是什么内容，我就好奇了。他在微博说其中有一页，就是小团圆里边讲的第二段口交的这段文字，这是最厉害的 sex 这段文字，是他后来最后去注意重点要改的，是重点改的就是这两，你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研究材料。几百页的东西，那个宋琦给他提了很多意见，叫他怎么改，把男主人怎么过，张爱玲就改了两页，最后就说烧掉吧，就说不要了吧，但是专门改了两页。这个材料宋一朗现在也妙啊，他也不全部出啊，他现在出一本张爱玲私语录，他说他在慢慢整理中，急死人吧！这个材料是他微博拿出来的，所以有时候做学问主要就是占有资料的问题。这个是非常非常。我也听陈老师说，现在好像听说要是什么老先生过世啊，很多人等在门口翻垃圾是吗？是，因为那个以前都认为是有形的家具啊，什么什么之前，其实现在都明白了这一点。以前的人写信，一般来说著名的人士的信都会保留下来，到了后代不见得知道这些东西的价值，这也不认识。还有一些是属于不愿意留下来，他们有一个做收藏的告诉我，他们是从钱钟书、杨绛他们撕掉的信里面再捡回来的垃圾，再拼一封一封，再拼一块一块的，怎么把它拼。哦，钱钟书都撕掉了。对，也就是他们家出来的，到底是哪一个人撕不知道，但是人家写给钱钟书夫妇的信他们丢掉了以后，所以现在如果你想不要东西了，请你买粉碎机。如果不是的话，著名的人士的门口都有人在等着收垃圾。他最后学者就像是搞谍报工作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
且这个平原君还谈到一个现在一值钱呢、嗯、是不是有个造假的问题？对，你知道有什么造假的奇闻跟我们聊聊？不能说，因为那个因为我只管我自己的事情、嗯、我只管我自己事情，就是我要买的话我会看是不是假的，还有一个就是来源是不可靠，如果不是的话，别人请我鉴定，我只是管他的，就给他做学术判断，我不介入那个收藏、拍卖这一类的事情的。别人找你做鉴定，你收钱吗？不收钱。那你凭什么？因为他们找我做鉴定都是跟学术有关系的，就我刚才所说的，傅斯年的问题，傅斯年的早期的诗稿，那一本诗稿，如果鉴定出来的话，会了不起，因为我们知道傅斯年在进入北大，早期的那个预科阶段的以前的东西没有，所以那个东西他原来认为那是早期的诗稿，但是后来我用了很多精力把它鉴定了，最后的结果不是他的。还有一个是梁中岱，他们告诉我梁中岱的讲稿讲义，给我弄大半天，也是最后鉴定我认为是假的，虽然不是假的，不能说是假的，他收藏家都是这样的，尽可能往好的贵的方向想。嗯，你可以想象他得到一个无名的没有注明是谁的手稿，有人在上面写上就是用铅笔写上这是谁的东西，但实际上我们今天来看的话，一大堆的论证结果不是，他会很伤心。是，对，是，对，是。但是你不能够，如果我做的鉴定我认为他真的，我必须负责任。嗯，所以这个意义上，第一我不会拿人家的钱，第二我不想做这个事情。你知道这个马未都就曾经跟我说过、嗯、他说是我是多长时间我有个开放日、嗯、就专门接待全国各地，他排着队的、嗯、他到我们这锵锵三人行、嗯、他问他我今天刚跟300多个刚聊完、嗯、到你这儿来第400个、嗯、就一天呢跟这几百个人、嗯、他说一个人5分钟，那不叫考古学、嗯、那不叫这个鉴定学，那叫心理学、嗯、他说我就是说对，您知道这是假的，你怎么说？几句话之内，这人可能就中风了，那、就过去了。那家伙辛辛苦苦多少钱拿来的？几句话能让他面带笑容走了？这你还能不犯良不为良心？嗯，这玩意儿也是一个道行。怎么还让他们保持的那个希望走掉？不是让他保持希望走，就是说你当然你不能冲着假的说真的，冲着真的说假的。嗯，但是你这个话怎么样说的吧？他能不当场犯心脏病？这工作挺残酷的，这工作挺残酷的。你要是有一个人穷了一辈子了，可他现在觉得他家里有一个东西是值几百万的，让他就这么觉得，不就挺好的吗？我觉得。你知道那个？这是欧亨利的最后一片叶子，对不对？你知道那年那个什么，这个在伦敦拍的那个清代的那个大陶瓷的那个罐子啊。听说到后来啊也没付钱，卖了5-6个亿的那个、你知道吗？但是你当时我听他们那个古董行有在场的人看，母子两个人外国人母子两个人的所有嘛，在那听说就说一到了这个比如说啊，一到了3个亿的时候妈妈就哭了，妈妈她就哭。一到了6个亿的时候儿子就昏了，儿子都昏过去了。你想想结果最后空欢喜一场，到现在还没给钱。不过我们不是也去过有收藏那些非常名贵的那些画？我出来以后，你知道我一直在替他担心什么？他永远要有好多保镖住在地下室。其实也非常辛苦的，这个人生到这个地步。你知道，我能理解这个平原老师说的那种心情。嗯，我见过有这样的，你比如说我们朋友当中有这个，就所谓捡漏，现在这种事儿越来越少了。那真是凭你的眼光。看到一个没有名没有款的一个画，他觉得是王蒙的，元代的，对吧？元四家之一王蒙的，这家伙很便宜的价钱，他买回来了。剩下的事情啊，他就开始找各路专家，然后其实这个工作很有意思，他就开始研究，查阅大量的资料，想要证明，像个学者一样证明自己这个画是不是王蒙的。最后可能找国内一流的专家，哎，说是的人多了呢。他这个红光满面，越来越高兴。你想，如果发现了这么一个宝，这人的心情啊，这真是。不，我说好玩的意思是，其实这些年的收藏导致中国人的读书，哎，有影响吗？有影响，因为我见到了好多，对对对，好多人一开始是为了收藏，为了证明自己的东西是值钱的，或者是为了买的值，对对对对，他就要去读很多，然后就拼命去读书。嗯，所以我会经常碰到一些。退休的干部啊，
或者各种各样的人士跟你请教非常专业的问题。嗯，哎呀，对，你说这个太好了。他本来不知道傅斯年是谁，对对对，他本来不见得会做这个专业研究，对这个问题不见得感兴趣，偶然间得到一个什么东西，然后他就是花很多很多的力量来证明，在这个过程中他锻炼了眼力，同时也阅读了书籍，某种意义上也是一种文化提升的。真的，你这他这个，我最近就有一个实例，这个东西啊，一个财迷的修养过程。你买的，对，你买的值不值是一回事儿，但是最后啊，你换了很多知识。你比如我最近呢，我看上一种青铜器叫钴啊，然后呢，哎，我挺想买。于是呢，你看你就开始看书，看书之后啊，你才知道这么一个知识，它是一种酒器。论语里边孔子说呀，孤不孤，孤哉。然后我看见那个孤啊，是上面是圆口的，那个像小蛮腰一样，下边也是圆的。然后你看资料，你才会学到知识。就是说孔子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，就是说到了现在这个时候啊，孤还是孤吗？就是礼崩乐坏，说孤还是孤吗？这孤都不是孤了，所以那就是孤吧。这为什么呢？因为最早的孤是上边是圆口，下边是方的。到后来这个礼制坏了，上下上圆下边也是圆，所以孔夫子发出这个感叹，就说现在啊，孤都不是孤了。你看买我还没买，但是知识真的提高了文化水平，是吧？是目的不重要，过程就是一切。对对对，当然能得着也是好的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我曾经有一次，那个89年以后，那个跟刘海粟聊了一个下午，聊郁达夫。最后，另外一个朋友请他写一个扇面，我在旁边。其实我当时一开口，他也帮我写。94岁，因为明摆着值钱，不好意思讲。对，其实我这一个下午已经跟他聊得很，因为没什么好聊，就讲到郁达夫，他就非常开心了。一个下午下来了。就现在你再问有些人都那就明摆着，就像像姚宗仪，你现在没法问他要字了，不好意思了，对不对啊？哎，现在这他这写就是写钱呢，是吧？对，他就你花人民币都没有那么厉害。你要这么说，他太太高兴坏了，这家里不愁没钱花呀。他们早就是他太太写几个字儿，就是银行啊，就是银行啊。现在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画家、书家啊、因为有了市场价格以后，整个心情不纯粹。哎，就是写东西、画东西，还有开口什么都，我觉得都整个感觉不好。比如说，你会就像你说，我说我80年代请人家写一幅字，大家是一个很风雅的行为。可是现在你说的人和写的人心里面都已经有了这个，对，都像市场价，都像是投机商，互相。对对对对。包括现在那个画家见面都是说你一尺多少钱，就以前我现在最近见一个画家，他给我一幅画，我说我不要，你给我另外，我这个风格我不喜欢，我是挂在家里的，我不是准备拿来卖钱的，所以大家会觉得很奇怪，你会跟人家说不要，我确实是不是想拿来将来储存作为拍卖的，我家里你又给我一个我觉得兴趣和我的兴趣的，我会挂起来。这样，你这人还真挺纯粹的哈，留着嘛，总比没有强。所以我说这个问题会一方面导致大家，比如说好处就是大家会稍微为了你的收藏来读书啊、思考啊、学习啊。对。但不好的地方就是在这里面，文人交往之间已经没有那种纯粹的友情在里面，所以有点我不太喜欢。另外一个问题就我们很容易考虑的是这批东西值多少钱。包括拍卖出来以后，比如梁启超的东西，那个文鼎里拍了那么贵，才几页纸，还有为什么值得这么多钱？大家会考虑这个问题，而不太考虑说这些东西出来以后研究价值、研究的价值。因为研究价值它不需要看原稿。对，但是你看不过反过来啊，我觉得另外一个好处是说，以前画家大家都知道值钱，那作家有的是一辈子很清苦。你比如像张爱玲这样，最后活得很清苦。最近我还在跟我们学校刘少明在讲，他说夏志清啊，一辈子没买上房子，他还自己自鸣得意啊，他现在在纽约92岁了，一辈子没有自己的房子。研究这个现代文学史的大家，但他的书大家都承认很好，但是他现在最值钱的就是张爱玲给他的100多封信。哎呦，100多封信最近全出版了。
手稿在他手里，所以我跟他说，我说现在他最大的财产就那一本坐拥宝山啊。对，他其中有几封信啊是有巨大研究价值的，比方说他讲他自己在1972年在 Berkeley 张爱玲被人炒鱿鱼的那封信，通过那封信我们才知道张爱玲还研究过文革，人家给他的任务花了2年时间，要整个文革的什么那个词汇表，最后他写的报告美国人说他看不懂，他看不懂中国那个时候的很多概念什么，最后被炒鱿鱼，从此决定了他的人生的道路转变。所有这些重要的信啊，他现在还夏之清也聪明，就给个影印本，信发表，然后他自己做注解，然后影印本原件都在他手里，这变成了他最大的财富。所以也好啊，这样你说对不对？那个时候我就想啊，你好比你像这个苏东坡他们那时候，全社会都已经知道他们的这个价值了。我想你像那个时候皇帝是不是老盼着这大臣写奏章啊，写一个收一个，写一个收一个，都收在皇宫里，本身就是能传世的东西。但是您说哈，这种交往的方式，像这种信札呀，是不是它注定已经成为一个过去了的人际交往的方式了？一个就是以后我们写信的人越来越少，都用电子，都用那个电话。第二个问题，即使写用钢笔用圆珠笔，不见得用毛笔，不见得认认真真的用很好的纸留存下来。第三个，即使你想要，也不见得你的字好看。就是这是我的要害问题，字不好看没关系。不是，你知道北大那个陈道德先生编那个比如北大的校长们的书札，你会发现一路往下，对对对，到了最后面，因为都是理工科的校长，他们那个很为难的，让他们一窝不如一窝。对对对对，这是没办法。不要说别人，我们自己的字，人家叫我们现在写个字，拿不出手，真的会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完全不同的，应该说时代不同。